那我们今天要来讲的是 Beep Beep Boom， 是 George's Noisy Vehicle Book， 是一本音效书 Peppa Pig 的音效书，关于交通工具的。Peppa and her family are going for a picnic in the countryside. Hooray! Cries Peppa. I love picnics. 然后 Peppa 和她的家人呢要一起去野餐，然后 Peppa 就说：“哇，太棒了，我最喜欢野餐了。”然后，还没有，你按到了，对不起。不想。等一下我叫你按的时候，你帮我按，好不好？他为什么可以把这个纸在拿到那里？拿到哪里？哦，你说他为什么可以把玩具车拿出去？对啊，爸爸让他带一个出去。那我们先讲完这个好不好？ George loved picnics too, but he wants to stay at home and play with his toys. 他很喜欢野餐，可是他更想要待在家里面玩他的玩具耶。Cheer up, George. 他们家。对，这是他们家。然后呢 ，Cheer up, George. We'll have a lovely day," says Daddy Pig, beeping his horn. Beep beep, giggled George.He likes their noisy red car. 你看，帮我按一下 noisy red car 的这个音效钮，好不好？用脚按了。好，然后呢 ，off they drive down the hill. But what's that noise? What's that noise? 是什么？是什么东西？你觉得是什么东西？看一下 ，It's Mr. Zebra's post van. 原来是那个斑马先生的邮物车耶，是送邮件的，是邮差车。对，就是邮差的车，就是邮物车。We're stuck in a traffic jam, says Mr. Zebra. 他说我们塞车了，好多，还没，他们塞车了哦。Oh dear, says Daddy Pig.This isn't a good start. 然后 Daddy Pig 说糟糕，塞车，这真不是一个好的开始。可能有推土机。还没有，我的还没讲到那里。然后那个 George 就笑说 honk honk， 然后就按喇叭声。At last they're on the move, but what's that noise? 他们终于可以动了，就塞车终于解除了。可是这什么声音啊 ？What's that noise? 你按一下这个，你还没有按。那个只要翻页才可以。哦，好，你按。It's Mr. Bull's digger. 原来是 Mr. Bull， 这是牛先生的挖土机的声音啊。这个不是挖土机，是推土机。可是他说是 digger 耶。对，是看起来像推土机，没错。Moo, you'll have to wait, bellows Mr. Bull. 然后那个牛先生就说：“你们要等一等哦。We're digging up the road." 他说我们现在在挖路耶。Not another delay, cries Mommy Pig. 妈妈就抱怨说糟糕，那不要再延误了哦，我们的那个旅程。Dig, dig, dig, laughs George. 然后 George 就说什么呢 ？Dig, dig, dig， 就是挖挖挖，他很喜欢各种交通工具。At last, Mr. Bull has finished, and off they go. 他们挖完路了。可是挖完路的话就不能修好了呢。真的吗？它是修好，你看它这边喷水了，所以他们要把这边挖开了，然后整修好，然后再把它填回去，这样子。But what's that noise？ 是什么声音？可是要砰砰，你用那个沙的那个就才可以呢。真的。用这个砰砰砰这样子才可以。你是说要把它土压上去，是不是？好。那我们现在已经修完路了，我们来听听看，这是什么声音啊？又出现一个很吵的声音是什么？是什么？这是什么？这个是什么？是那个是消防车的声音。对 ，It's a fire engine. You have to wait while I put out this fire. Shouts Mrs. Sheep. 他说那个杨太太就说：“你们要等我把这个火给扑灭哦，因为失火了。”杨太太对 ，Mrs. Sheep 是这个，她是那个消防队的，她就在这边他们烤肉，兔子爸爸烤肉就是不小心烧焦了，所以烧起火了，所以他们就把它扑灭。Nina cries George， 然后 George 就说 Nina， 就是他在学这个车叫。你看他说，他本来要做那个肉，对，他本来要烤肉，结果就不小心火太大就冒烟了，所以他就赶快叫那个消防队来帮他把火扑灭。
然后 George 就说 Nina bouncing up and down on the back seat， 他在后座一直跳来跳去，好兴奋。那个发言进来的他还不开心呐、因为他很惊慌啊，他想说糟糕了，失火了怎么办？这样子。At last the fire is put out and off they go。那终于火扑灭了，所以他们又可以走了。But what's that noise？ 到底是什么声音呢？又发生什么声音？这里，你帮我按一下好不好？啊，嘟嘟啊，是什么？火车啊 ！It's a train。原来是火车啊 ！Daddy Pig has to stop while the train whizzes past。他们就只好有火车经过，所以他们在平交道就停下来哦。然后呢？怎么这么多？对，他们就一直被停下来，对不对？一下是这个车，一下那个车。Choo choo, let's George。那个一下，那个一下，那个一下，那个。对 ，Can we go home for our picnic? Asked Peppa。那 Peppa 就说：“我们可不可以回家野餐啊 ？”What a good idea, says Mommy Pig. Mommy Pig 就说：“啊，这是一个好主意耶。” But George doesn't want to go home. 那乔治他不肯回家，为什么呢？你又说去又回家这样子。对，乔治他不肯回家，因为 he loves seeing all the noisy vehicles。他很喜欢看这些，到处看这些很吵的那个交通工具，很多很吵的车子。Cheer up, George, says Peppa. You'll be able to play with all your noisy toys, and he does. 他说：“好啦 ，George， 你不要难过，你开心点，因为你回家以后就可以跟你的那些很吵的玩具一起玩啦。”然后他就真的开始玩他的车，好多车。然后他们就在家门口野餐。然后你要不要再按一次所有这些钮啊？这是什么 ？BB 是他们的小红车。那这个 Hong Kong 是什么？这是邮物车 Mr. Zebra 的邮物车。然后这个是什么？是个 digger。对。然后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是 Nina。对。然后最后这个是什么？对，是火车。好，那这本就这样结束咯。是 BB Broom George's Noisy Vehicle Book， 就是乔治的很吵的交通工具车音效书。这个是乔治。对，这是乔治 George。好，就这样子咯，拜拜。我不小心按到了。没关系。